大家晚上好，昨天的视频我给它隐藏起来了，原因是平台说对医疗疗效表述不严谨，就讲了这个吃药以后的情况，这个是不允许说的，在这儿给大家说一声抱歉。今天给大家科普的内容是关于咳嗽糖浆。很简单的一个是科普啊，就是我们喝咳嗽类的糖浆，尤其是中药糖浆的时候，大家注意了。那么这一类的糖浆喝完以后，半个小时是不能喝水的。你喝了糖浆以后，它有一个形成保护膜的一个作用，会在我们的咽喉部形成一个保护膜，从而呢减少因为黏膜的这种损伤而引起的这种刺激性咳嗽。我这2天就特别的明显，尤其是你含到嘴里，慢慢的去吞咽，效果会更好。注意了，半个小时不要喝水。父母多学习，孩子少受罪滚肉。我是文健叔叔。